们打扫卫生加餐啊。奶妈出来加餐，第一顿加餐呢是放在了这个凉亭下啊，第一顿加餐呢是放在了凉亭下啊。出来了。哎，二哥晚上好啊，欢迎204哥，晚上好，感谢204哥点亮粉丝团灯牌。出来了啊，应该您能看到他坐哪儿啊？应该您能看到。是的，这个是溜达啊，确实是有点太撑了啊。我这一看那个量，我就感觉这至少得是2袋啊，2袋方便面再加2个鸡蛋，确实有点多了啊，确实有点多了。董哥好点没？董哥好点，但是这2天还是播不了啊。董哥好点，但是这2天还是播不了啊。这个今天也是问了问董哥情况啊，说是这2天呢又感觉是这个变化不大，这2天的感觉是变化不大，说还得再歇2天啊，还得再歇2天。慢一点，这个脚下。对，这个不着急啊，这不着急，这个先让董哥这个休息啊，先让董哥这个休息。我们还自己动手。对，前天好点，这2天就又停下了啊，又停下了。天气好，能走就走走。哎，是的啊，那能走就走走。他说今天稍微试了啊，就是说看看自己能起来多长时间。但是呢，这个他试了试，说感觉还是不行啊，肯定是这个播不了啊，肯定播不了。他的意思是这个还待不住呢啊，还待不住呢，就稍微这个能起来待会儿，但是待不了那么长时间。那就再等等，再歇2天呗啊。那这个也没辙了，现场的话就只能说先辛苦这个姐哥和庆哥了啊，然后再加上就是他俩如果接不上，实在是排不上的话，那就是咱们就只能说先错过几波了啊。那目前今天看来啊，是这个都是接上了啊，只不过他俩比较辛苦啊，都是接上了，但是他俩比较辛苦啊。你也是总觉得身上总觉得不舒服是吗？那不行，做个体检什么的啊，不行去做个那个全身体检查查啊。有的时候这个体检还是很有必要的啊。虽然说我这个好久不体检，我不知道我多长时间没体检了，我不知道我多长时间没体检了，我感觉得有2-3年没体过检了啊。但是这个体检其实还是挺有必要的啊。感谢204哥为你闪耀11连击。你这岁数大了，哎呀，这个哪上哪啊？这个哪到哪啊？哎呀，这个体检也得体检啊，这体检也是那啥的啊。该这个注意休息啊，看看这个缺啥就补啥的啊，缺啥补啥啊。欢迎老峰峰。哎，可爱的小熊啊，这个是今天早上的这个9点加餐啊，在凉亭下，这脸很正啊，非常好看。好的，11哥，好的，感谢萌哈哈为你闪耀连击。
感谢腾腾腾点亮粉丝团灯牌。哎，各位做好准备啊！这个今天预计会看到9点半啊，今天预计会看到9点半啊，而且是越往后越精彩啊，越往后越精彩啊！哎，不容走开的那种啊！哎，咱们把手头上的事儿这个做一做啊，收一收啊。哎，这波小熊这个大脸盆啊，也是非常的好看了啊！注意脚下啊！小熊大脸盆儿。时间到了，你走了。今天总是卡是吗？还想看的可以接着排队。可能今天网络不是特别好吧？来，走的来，后边的往里走了。他好萌吧？脚下。好，继续啊。两边都不行。谁说的？继续。好像从左边多点感觉，是吧？什么什么没听清？没听清。没听清，得了，不说了。这位置不好找呀。还是这儿吧，安静点吧，是吧？虽然说脸偏了，好像右还有左边脸正吧？往靠左边多点。这波也是一波很这个啊大脸盆啊，我们的大脸盆吃餐啊。9点9点加餐吃完，就这波吃完之后啊，下一波萌兰呢去到了这个竹子尾啊，然后有特别可爱的拔河啊，拔那个拔河的那个绳儿和球啊，哎，小熊拔的可好了啊！一会儿咱们看一看啊，就在这波之后。啊，退出中心进了哈，看看退出中心进一下好不好啊？哎，这个退出重进能解决80%的问题啊。目前不卡了哈，好嘞好嘞，目前不卡了，我也调整一下这个姿势啊，我找到一个舒服的姿势。感谢大猛哥亲吻连击，感谢大猛哥，感谢大猛哥亲吻我们小熊啊。
我要看他，我要看那啥，吃还是不吃？第三波了，这边是吧？都已经吃过头了。还行，真吃哈。吃窝头啊，小熊乖乖的把窝头吃掉。哎呀，也挺。欢迎大家来到阿三的播间啊！大家晚上好啊！咱们现在看到的是西直门三太子萌兰今天的活动画面啊！今天小萌兰活动的非常的多啊！这个从早上就一直活动，一直到晚上闭馆啊，都属于是持续精彩的这个一天啊，持续精彩。今天小熊也是给各位姨们打了个样啊，说这个复工就要有复工的样啊。啊，我们复工第一天就元气满满啊，拯救姨们的这个复工综合症。看见今天这速度想起那天吃饺子，有第二波是吧？说特快。去哪儿看看吃？这一波萌兰就是吃完起来了啊，吃完起来了，去到了竹子那儿，然后下一波一进来就是非常精彩的画面啊。看看是吃点儿还是睡觉？看看。哎，下一波一进来就是非常精彩的画面啊。时间到了。竹子味啊，竹子味去吃竹子了，吃上竹子了。好了，这点歇会儿，他吃我就不进了。你走了。看啊，一进来就是啊，小熊拿这个拔河的球，哎，一下就搂住了，拉成功了，一下就搂住了啊，开始慢慢的往下蹬，开始慢慢的往下蹬啊。一边蹬还一边闻啊！我怎么就这波进来了呢？不是没这个吗？花卷怎么样？这个？然后一只手抓住这个绳儿，一只手抓住这个绳儿，这个姿势也是特别的帅啊！对，呲牙纹。啊，最后又抱着这个球再研究研究啊！哎，停住，咱不说了。哎，好嘞，不说。哎呀，
哎，这波还没回啊。